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2月12号星期四，今天是早训练的日子。为什么是今天早训练呢？因为昨天下雨早晨，然后降温，所以我们就把早训练挪到了今天。因为昨天那个雨很多，就是大多数跑者可能就会觉得雨比较大了。5点41了，但是因为改了一天，所以可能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安排，不一定有很多人来。现在还有5分钟集合，有这么几位，有田宫先生、Maki 桑。今天的课表是6公里的阈值，下周日是大阪马拉松的比赛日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刚才碰到了可能来参加京都马拉松或者台湾马拉松的观众，一会儿去聊聊天。今天的6公里怎么跑呢？我昨天晚上第一天没有咳嗽，应该是基本没事儿了。今天呢，会按照尽力去跑向半马配速，会保住全马快一点点的配速吧，应该是这样吧。今天穿了一双新鞋，这不是新款鞋，新的精算3 Turbo。一会儿看看我们怎么跑。我稍微靠后一点，我们差不多3:35开始吧。然后后边一组是3分40。好。3、4、5以内。没事，这个你跑快就往前跑，慢就往后面。对，不用跟着队伍的。不用，完全不用有压力。我看小朋友有了自己的队服。可能我们在上海见到那位布布也就差不多这么大。好，准备了啊，走。3分35。我觉得 OK です。加油！来到！加油！加油！小伙伴们，这位李先生马拉松2时53。上公里3分39。哎。3分33。Nice race。来到。
到3分29。到到最后几十米。3分20，再次啊，大家都再次啊，再次，可以。啊，再次比多少的？再次。啊，今天大家都不快啊。有时候比赛你发挥的，也不能说发挥的，就是你比赛做的比较好的时候，尤其是半马比赛，会让你陷入一种，哎，我怎么训练还没半马跑得快呢？对啊，我那天半马3分27，对不对？3分32，可以了，没有咳嗽，没有呼吸问题，就是在冷空气刺激下，喉咙会比平常多一些分泌物。但是你还不影响说话，而且我也不吐痰。这儿我得叠个甲，我就多说一句，就是我其实不吐，是因为我特别不喜欢踩到。我指的不是踩到我自己的，但是呢，我就这么想，那可能还有我这样的人，也不想踩到我的。那自然他们样子，大家都。哎，小伙伴们，我们看看成绩啊，6.02公里，21分14，平均配速3分32，运动表现出色，训练负荷较小，有氧效果维持，无氧效果是维持。我们录一个运动感受，运动的感受是，我觉得适中，今天不累。今天是感冒康复以后的第一个强度课，6公里的阈值，跑得很意犹未尽。可以，我觉得手表有了麦克风挺好。最快1公里3分20，平均3分32，
今天的最大心率186，平均174。你看，这就是晨跑加上不是为了比赛准备这种和真正的比赛的区别。就是你看我比赛大阪半马的时候3分27，心率差不多181，平均可能178。大阪城就这一段路平，平均步频206，步幅1.38米，垂直振幅比4.7，垂直振幅6.5厘米，触地时间168毫秒，消耗310多千卡。看看单圈数据啊，第1公里3分35秒76，第2公里3分39秒21，之后第2公里之后大家觉得可能稍微有点慢，到第3公里的时候就快起来了，3分33秒71，第4公里3分31秒56。第5公里3分29秒34，最后1公里3分20秒79。还是那句话，在训练场上，到目前为止我还没让自己失望过。我不能保证永远不会，因为每个人也不可能永远不会。我觉得坚持一个永远不出问题的事情是很痛苦的，但是允许自己失败，或者允许自己在可控的情况下放弃，也是一种让自己不那么焦虑和紧张的好的品质。你看小朋友，差不多就和布布应该差不多大的样子，看多酷啊！那位从台北来的林先生跑了一个3公里，应该他就没有再继续跑强度，在后面，累不累？对，第一趟最后500公尺不行了，最后500公尺不行了。对，来我们后面。那之后又跑了一趟，对吗？对啊，就慢慢跑。后来没看到你们，我想说可能再缓跑一趟。可以。我觉得那个应该是我3公里的比赛的配速了。比赛的配速。对你这次的目标是多少？这次可能能够稳稳的破3就差不多。稳稳的破3，就不要太累。可以。至少来这边还是玩的成分也还是有。对，来就好好玩一玩。尤其是京都这次是任天堂的啊，对。那号码布一定要好好收藏，你买一个那个文件夹去。这是我第1场那个海外马。2月12号星期四，这是这2年多来唯一的一次，我们周3的早训练往后错了1天。昨天早上下雨，对我其实是个特利好的消息，因为昨天我还没有完全好，其实今天也不能算是完全好吧，就是在康复的最后2天就半夜咳嗽，前天夜里还咳嗽呢，昨天夜里不咳嗽了，特别好。今天跑了一个信心大增的6公里，对，昨天也开始恢复力量训练，其实前天就开始恢复了，昨天做完力量训练，臀部的肌肉就有反应。这训练这事儿就是这样，它和好多其他东西不一样，就是尤其这种耐力项目，长时间的这种积累的锻炼，你停几天呢？停几天你整个的人，其实你的运动表现不一定会下降，但是你在恢复训练的时候呢，身体就开始有反应，这特别的有意思。所以前2天我和一位也下周末要参赛的小伙伴，也在分享，就是比赛周那一周就不做重的力量训练了，甚至可以把力量训练停掉。然后跑步呢，就是按照我们总说的减量，这种减量的方法有很多，总是最后减到40%的样子。就整体上这一周，那前一周怎么做呢？前一周就是刺激速度，刺激力量。就这一周的前半周或者到周中之前吧，可以做一做稍微有一点点累的力量训练，就让肌肉有点反应。这样的话，到下周比赛的时候，肌肉已经恢复过来了。同时呢，就等于它刺激了一下。我是从最近的2场比赛开始践行这个逻辑，就是从大阪的半马和上一场是台北马，对，这2场践行这个逻辑。就是赛前一周，我做了一些稍微有一点强度的核心和腿部的力量训练，比方假设我昨天做完，今天我的身上是有反应的。我前天做的核心，昨天做的腿，等于昨天的整个核心的肌肉是有反应的，今天的腿部和臀部肌肉是有反应的。这个反应大概2-3天，随着你的跑步训练啊等等就过去了。而且我的经验是，比方我练完腿，然后昨天练完，今天腿是酸痛的，但是呢，它不影响我今天的运动表现，就是有一点点感觉而已。这种状态就对了，就特别对。然后你刺激完以后，到这周末下周1的时候应该已经全好了，然后下周一个减量周末去比赛。当然这次我这个比赛
我可能还是没有完全适应一个更密集的比赛的节奏。这一年是我第一年把比赛的量加起来，所以每一场比赛到后半年，每一场比赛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点问题，但是我都顺利的完成了。除了上周那个奇遇马拉松，它没有顺利的完成，都顺利的完成了，挺好的。但是比赛多了以后，确实你就要面对更多的可能的意外情况。比方说这一次，你看1月25号大阪半马结束，我差不多我没有完全休，但是就是肯定不是正常训练了，半休了1周。到那一周的周中，我们就去了上海，在上海和北京待了，一共加起来有10天，差不多1周多。这样的话2周就过去了。然后回来前一天我就生病了。然后这一病呢，又多半周，可能将近1周就实际的影响，这就3周了。但是第4周就是比赛周了，所以我总说马拉松是个很系统的工程，马拉松是个特别系统的工程。重要的事情我说2遍，明天会发在麦盛测最大摄氧量的节目，那里面也会和大家分享一些这些东西，所以。今天还想跟大家说一个观点，就是以前没有的，以前不是没有，不是不知道，是做不到，就是有些时候是人们告诉你了，你要这样想或者这样想是更合适的，但是很多人不经历到那个程度是做不到的。我现在有一个特别明显的感觉，就像我在训练营里和我的学员们说，我就说，慢慢的大家通过更多的训练和更好的成绩，还有更多的比赛之后，会慢慢转变一个观点，就是训练不再是你证明自己的唯一方法。就很多小伙伴其实他的目的不是靠训练证明自己，但是或多或少都在，就是总觉得我要让通过训练让自己有信心啊，或者怎么样。当然这些有信心这个肯定是每个人都会存在，只不过就不要那么就没有那个执念了。执念是什么呢？就比方有的小伙伴会问我，博哥，我下周或者下2周有一场全马，我是不是还要再拉一个长距离试试呀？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说其实从减量上来说是不应该跑这长距离的，但是从你的心理上来说，你又想试试，这就是人们的很正常的思想。但是跑多了，这个就会慢慢减少的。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赛前的前一周我的一些经验吧，只能说不成熟的经验。还有就是从感冒生病康复这几天，你看从前天到今天，大家一直看着我训练，刚好的前2天就是每天一个有氧的10公里，我从慢跑开始进到我的有氧配速，然后今天是一个强度课，明天呢应该是一个轻松跑，明天周5，然后周6是下周日比赛之前的最后一个有点整体有点负荷的强度课，如果大家在一起练的话，应该可以一起练。然后下周3一个速度刺激，下周6一个速度刺激就结束了。那早餐跑的事情呢，我在定时间和地点，到时候会和大家公布。那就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呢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